我是曲碧阿乌。大家好，我是张宝柱。我是林冬梅。我是张丽明。我是中央民族歌舞团纳西族歌唱演员拿波阿波。我是中央民族歌舞团青年演员刘婷。我叫向荣。我是中央民族歌舞团独弦琴演员雷莹。我是演员刘佳熙。我是中国煤矿文团青年独唱演员刘腾飞。我是中央民族歌舞团陈晓东。我是李哥。我是一人之的曲碧阿乌。我们是湖北文理学院音乐与舞蹈学院的教师。我们是导演组。预祝中国国际教育电视台。预祝中国国际教育电视台。预祝中国国际教育电视台。再次预祝中国国际教育电视台。2024跨年文艺晚会。湖北文理学院专场舞台剧上善若水汉江情思。湖北文理学院专场舞台剧上善若水汉江情思。湖北文理学院专场晚会。湖北文理学院专场舞台剧上善若水汉江情思。圆满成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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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取得圆满成功。在这里也祝所有的朋友们平安健康吉祥如意。子墨跟你在中国国际教育电视台2024年跨年文艺晚会上善若水汉江情思湖北文理学院专场来临之际，我和我的团队在这里预祝本次晚会圆满成功。我们都是中国人，我爱你中国，加油。在中国国际教育电视台跨年晚会上善若水汉江情思湖北文理学院专场晚会之际，衷心祝愿全国人民新年快乐，吉祥如意。衷心祝愿全球华夏儿女新年快乐，吉祥如意。来宾，现场的观众朋友们，大家晚上好。这里是中国国际教育电视台2024跨年晚会上善若水汉江情思湖北文理学院专场晚会的现场。泱泱华夏，巍巍中华，5000年的历史积淀滋养了和平开放包容的中华民族。在中华文明悠久的历史中，华夏儿女无数奋发的篇章始终与大江大河相生相伴。中华之美，美在山河表里，美在文化传承，美在岁月史书中字字彰显的奋斗精神。穿越历史星空，穿越千古江山，穿越百年悲欢，让我们一起走进经典，
传唱经典。中国国际教育电视台2024跨年晚会上善若水汉江情思湖北文理学院专场晚会现在开始。首先让我们有请纳西族百年音乐世家第四代传人中央民族歌舞团青年歌唱家影响中国100位艺术家之一达坡阿波老师，掌声有请。
是一曲和谐优美的交响乐章，凝聚汗水儿女走向复兴的力量。你甘甜的乳汁滋养我心中的梦想，你古老的传说播进我成长的土水儿女亲如兄弟，身材已飞扬。你看那荆楚大地繁荣和兴旺，你看那汉江两岸欢歌荡漾。江，这里是长河，这里流传着人们津津乐道、千古神话的故事。这里是华夏民族灵与魂的起源，这里更是中华民族生生不息、繁衍万古的不朽传奇。楚塞三湘接，荆门九派通。江流天地外，山色有无中。俊逸浮前浦，波澜动远空。襄阳好风日，留醉与山翁。历史长河的岁月里，伟大的华夏民族即将在这里为您揭开神秘的面纱。歌你声
长太息以掩涕兮，哀民生之多艰。老冉冉其将至兮，恐修备之不利。亦于心之所善兮，虽九死其犹未悔。朝饮木兰之坠露兮，西餐秋菊之落英。虽体解无由未变兮，岂于心之可成。夫清白以死直兮，故前圣之所厚。南有乔木不可休思，汉有游女不可求思，汉之广矣不可泳思，江之永矣不可方思。翘翘错薪，言易其楚；之子于归，言莫其马。汉之广矣不可泳思，江之永矣不可方思。路漫漫其修远兮，吾辈将上下而求所之。吾辈将上下而求所之。双眸睁，蹉跎岁月兮，夜幕残星闪月，曙色断月阴照兮，仰望星空明月，八百年长河追忆年轮兮。
悲莫悲心生别离，月莫月兮心相知，时不可兮骤得，聊逍遥兮容与，方与则其杂糅兮，向芳华自中出，安能以浩浩之白而蒙世俗之尘埃乎？去龙月，泪滂沱，夜未眠，双庭心志静，双眸睁，蹉跎岁月兮，夜幕残星闪月，曙色断月阴照兮，仰望星空明月，八百年长河追忆年轮兮，星河耿耿，银汉迢迢，回眸峥嵘往昔，巨龙月，泪滂沱，雨霜停，锦绣湘江。君子有九思，事思明，听思聪，色思温，貌思恭，言思忠，事思敬，疑思问，愤思难，见得思义。得道者多助，失道者寡助，三人行必有我师，天将降大任于斯人也，必先苦其心志，劳其筋骨，饿其体肤，空乏其身，行拂乱其所为，所以动心忍性，增益其所不能，少壮不努力，老大徒伤悲。富贵不能淫，贫贱不能移，威武不能屈，此所谓大丈夫也。生于忧患，死于安乐也。最美的歌，
公元前300至220年，秦朝通过商鞅变法等良好的制度措施，统一六国，确立了郡县制，统一货币、度量衡和文字。随后以楚河、汉界为分割点，西楚霸王项羽和汉高祖刘邦的楚汉战争结束后的统一，为中华民族第一个繁荣昌盛的时代汉朝奠定了坚实的基础。秦王扫六合，虎视何雄哉？挥剑绝浮云，诸侯尽西来。昔日有嬴政，六国一扫平。自称始皇帝，身居咸阳宫，心系天下事。力拔山兮气盖世，时不利兮骓不逝，骓不逝兮何奈何？虞兮虞兮奈若何？大风起兮云飞扬，归家海内兮归故乡，安得猛士兮守四方？安得猛士兮守四方？哪种离别不伤悲？
曾经沧海难为水，除却巫山不是云。取自花丛懒回顾，半缘修道半缘君。我住汉江头，君住汉江尾。日日思君不见君，共饮汉江水。此水几时休？此恨何时已？只愿君心似我心，定不负相思意。知行静以修身，俭以养德。非淡泊无以明志，非宁静无以致远。夫学须静也，才须学也。非学无以广才，非志无以成学。盈满则不能励精，险躁则不能致信。年与时驰，意与日去，岁成枯落，多不皆是。背首穷庐，将赴科举。荆州荒残，东有吴孙，北有曹氏，鼎足之计难以得志。今益州国富民强，户口百万，四部兵马，今可全界一定大事。今之与吾为水火者，曹操也。操以暴，吾以仁；操以决，吾以忠。每与操反，实乃可乘耳。今以小故而失信义于天下，吾所不取也。权变之时，故非一道所能定也。奸弱公昧，五霸之势，逆取顺守，报之以义。事定之后，封以大国，何负于信？今日不取，终为人利耳。今操拥百万之众，挟天子，以令诸侯，此诚不可与争锋。孙权据有江东，以立三世。郭显而民富，贤能为之用，此可以为援而不可图也。荆州北据汉沔，历尽南海，东连吴会，西通巴蜀，此用吾之国而其主不能守，此待天所以资将军，将军岂有异乎？益州险塞，沃野千里，天府之土，高祖因之以成帝业。将军继帝室之胄，信义著于四海，思贤如何？若跨有金翼，西河诸戎，南赴一月，外结孙权，则霸业可成，汉室可兴矣。
响雨声，清风来，大道喜迎天地开。响雨声，清风来，大道喜天地开。美梦绽放，朝阳出，紫气东thank you.
雁南渡，北风江上寒，我家乡水曲，遥隔楚云端。乡泪客中尽，孤帆天际看。离津欲有问，平海夕漫漫。融融漾漾白鸥飞，绿径春深好染衣。南去北来人自老，夕阳长送钓船归。人生得意须尽欢，莫使金樽空对月。天生我材必有用，千金散去还复来。
盆旁水满堤，乱山高下渡东西，一朝桃李花开尽，唯有青青草色齐。冲冠凭栏处，潇潇雨歇，抬望眼，仰天长啸，壮怀激烈，三十功名尘与土，八千里路云和月，莫等闲，白了少年头，功碑切，靖康耻，犹未雪，臣子恨何时灭，驾长驹踏破贺兰山缺，壮志饥餐胡虏肉，笑谈渴饮匈奴血，待从头收拾旧山河，朝天去。怒发冲冠凭栏处，潇潇雨歇，抬望眼，仰天长啸，壮怀激烈，三十功名尘与土，八千里路云和月。
前白发少年头，红黑线怒发冲冠凭栏处，潇潇雨歇白望眼，仰天长啸壮怀激烈，三十功名尘与土，八千里路云和月，莫能闲白了少年头，空悲切莫能闲白了少年头，空悲切莫能闲白了少年头，空悲切。剑影来去自若，千军万马踏过山河，繁星天边滑落，挑起了眼中燎原烈火，大荒烽烟起，鸣哨铁马披霜，守西前承欢，此去一别过忘川，生死作笑谈。何夕刀光寒，把酒临风，当时长风吹昼短，万里江山应有我，金戈之战乱，将士犹未还，胸口家书落笔几番辗转，万里外捷报频传，回首故人叹，泪眼朦胧看峥嵘岁月，畅谈盛世有万般。夜涌动荒凉奔波，心底思念随羌笛声散落，月照耀万家灯火，号角起，心绪又开始沉默，山守钟鼓国马革，甲胄上刀痕添了几许残破，云伴英灵遮魂魄，战鼓错落，抱虎斩尽妖魔。Peace.
看，远方如昨，那些故事依然还记得。烽烟之下，千万里，数不清。铸就了中国共产党的伟大与
很神奇，滚滚的汉江水流淌着炎黄子孙的血脉，滔滔的汉江浪击打出中华民族的坚强与不屈。凝视今天的日历，眼前的红旗就是砥砺奋进的战旗，一百年华诞的您，那绝美的容颜足以令万物失色，智慧与胆略足以让世界惊奇。我的母亲，您从远古中走来，您在新世纪的风雨中活力。放眼世界，在这个百年未有之大变局的历史时刻，勤劳致富的中国人民昂首阔步，驰骋在崭新的21世纪。
江山就是人民，汇成你胸中景象。后继铸就辉煌，伟大的中国共产党，烽火正茂，山高水长，昂首挺立在新时代的在我们身旁，信念永恒，初心不忘。人民就是江山，携救你使命担当，为了人民幸福，为了复兴理想，风雨兼程不可阻挡，伟大的中国共产党，烽火正茂，山高水长，昂首爱我中华，爱我中华，爱我中华，爱我中华。
的星座，五十六枝花，五十六族兄弟姐妹是一家，五十六族语言汇成一句话，爱我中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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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健儿奋起不怕，爱我中华，坚守我们的国家，爱我中华，中华雄姿英发，爱我中华，五十六族兄弟姐妹，五十六族语言汇成一江，孕育了底蕴深厚的汉水文化，它犹如夏日的繁星，闪烁着夺目的光彩。无数经典的诗文是文化意愿中经久不衰的瑰宝，它犹如春日的百花，散发着馥郁的芳香。一个多世纪以来，中国共产党以崇高的信仰、磐石般的信念、钢铁般的纪律、不忘初心、牢记使命，带领中华民族为实现伟大复兴的中国梦、强国梦而风雨无阻、砥砺前行。中国特色社会主义制度已经深深扎根于中华大地，扎根于十四亿人民的心中。十四亿各族同胞和海内外华夏儿女，让我们坚定道路自信、理论自信、制度自信和文化自信，向世界讲好中国故事。让我们从脚下的大地再出发，沿着中国特色社会主义道路奋勇前进，凝聚中国力量，共筑中国梦想，牢记我是中国人。让我们把中华民族伟大复兴中国梦的重任勇挑肩头，努力向前，向前再向前。尊敬的各位来宾，亲爱的老师同学们，中国国际教育电视台2024跨年文艺晚会《上善若水，汉江情思》湖北文理学院专场到此结束，祝大家身体健康，工作顺利，万事如意。